全都打出来。Reckless 落单了，走不掉。二连把他送上天之后，球所做住十。这样第一局应该是十拿九稳吧。虽然没有撞到，但这一波已经冲散对面，然后 IG 就分别击破。对，哇，其实真的在我们的视角里，这波可以测一下。可以拉一下，哎，这波会拼一波吗？冰量有点大，但稳一点可以回。对啊，稳了，稳了，稳了。刚才应该是拿完大楼，等下一看表，兄弟们，24分钟了，得上了这波。时间到了，兄弟们，这波发车。你看这个位置，等下一看，兄弟们，时间不早了，已经24分钟了，我得发车了。这个位置，可惜这个地方有一个小弯道没有转过去。哎。这一波其实真要说 Fnatic 想走，他们也不好走，因为泽善卡住了两个人的一个位置。他们如果齐撤对到，还是要被带走一到两个。是的，而且先在左边解决了持续战斗能力非常强的一个刀妹，让整个残局 Fnatic 根本没法打。是的，剑加盲僧这种组合是没法打残局的。最关键的还是 Lucky 在自己血量只剩两成的时候放出了自己的一个大招，他那个大招让 IG 没有办法顺利的先在对方 Fnatic 在这个刀妹自己死掉的时候，如果右边他是杀了上中的话，那其实后续只剩您加上 Jack Love 这两个人，可能也没办法把残局打得这么好。哇，Rookie 这把的数据有点没有死亡。我们中野两个选手的数据都有点恐怖。TP 直接加速。现在本来这个清兵清不掉啊，德加特想过清兵，官博前面开起来，官博这个位置。官博跟着也倒地 ，Caps 这边一套乱秀，但是没什么效果。Reckless 已经被下一了，有没有五杀？有没有五杀？夸张 kill 有没有 Panda？ 谁拿了那一个？哎，谁拿了那一个？永不五杀 ，IG 永不五杀，但 IG 会在30分钟之前结束掉一场比赛。我们恭喜 IG 拿下第一局比赛的胜利。